大家好，我是狼王老郑，更多我与狼的精彩的故事，跟我一起走进我的视频，走，更精彩的节目陪你一起观看。别踩着！哎呀！土匪！哎，干嘛呢？哎呀！坚决不松口，看了吗？他的牙比针还快啊！看了吗？咬，战斗力很棒的，就是坚决不松口。舒服的。哎呀，想磨牙啊！就这！哎呀！你还能拽走？你那么小一点，你还能把人拽走？你他就是为了磨牙。狼叔是惯着他吧？狼叔真确实惯着。啊！早弹他那个鼻尖了。哎，好了，回去吧啊！这无脸了，我操！这无脸。哎，又来了啊！牙痒痒，牙痒，厉害呀！牙痒痒的真是厉害。
今天你们认识什么叫真正纯纯狼的小崽啊？这个，看了吗？你们仔细看啊，白嘴猴，这是纯纯的狼崽。天边草原乌拉盖野狼谷，大家喜欢的一定要来啊！还大狼呢，小狼都在呢。在这儿，这里边是大狼在这躲着呢。这小崽是从来没跟人接触过的，没有人为的，都是他妈妈爸爸生下来以后，他就是妈妈爸爸把他生下来以后，他就是这样子的。然后呢，现在我想办法怎么去降服他呢？就是说每天给他近距离的接触，给他喂肉，喂肉绝对不能喂多了，就是只能喂骨头棒子，因为他小崽呢，你要喂肉的话容易翻肠子，容易生病。因为小崽吃的肉是什么肉？他吃的肉都是他妈妈爸爸吃完了以后从胃里消化完以后吐出来的肉。所以说呢，现在咱们要喂它的绝对不能是喂肉，喂大骨头。大骨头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就是给它磨牙。这个呢，因为它这个年龄段应该是，我猜测的话，大概这个小崽大概是2个多月到3个月的时间了。因为现在是7月初4月份下崽，应该是5月份6月份7月份，2个多月不到3个月的小崽正是磨牙期。所以说呢，我要给他们弄骨头棒，让他们磨牙。第一，它是怕人的，记着，狼是怕人的动物。人人都有这个牙痒痒的时候，牙痒痒就磨牙，就像刚才那个小崽，为什么这么拼命的咬我的衣服，嘎嘎都给我咬坏了。你看它袍子上就全都咬着眼，它就是在磨牙。现在呢，我想收服这几个狼，但是我要做到的一点是，你想办法嘎一点羊腿来，我现在拿点羊腿来，我把它们引出来，只要有肉吃，有骨头啃，它们就没事了。我现在给它拿去啊。今天的节目虽然很简短，每天我都会陪大家一起见证我与狼的故事，我与藏獒的故事，我与狼獒的故事。我每天的故事都能让你感受不一样的新鲜，让大家更多的加入保护野生动物中来，保护我们自然的环境中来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哟，一定留下你的关注哦。